君子藏器于身，待时而动，受人之辱，不动于色；察人之过，不扬于众；决人之诈，不愤于言；水深不语，人闻不言。谋大事者，藏于心，行于事。明者见微于无形，智者见惑于未生。大家好，我是叉克刚，北美老司机。今天是还是2021年，但是在这2021年和2022年的交接之际，我们将开始一个新的旅途。这个旅途，我今天12月28号2021年拉货，而送货的时间是在2022年的1月3号。这趟旅行，我们去 Arizona 的 Phoenix， 也就是凤凰城。想知道现在的气温吗？在热车之后是16个 Fahrenheit 啊，但是在热车之前已经把我冻得嘎嘎的。现在的气温呢是零下16度左右啊，这是在温哥华零下16度，那是很夸张的一件事情，因为在我的记忆里，我就没有体现过低于零下15度的时候在温哥华。这已经是第2天、第3天，甚至是第4天了。我不知道这么冷的气温还能持续多少度。这个气温把你冻得嘎嘎的，就连我的 trailer 都冻住了。在我经历了半个小时之后的挪来挪去 ，trailer 终于给点气了。可是问题又发现了，什么问题？就是 trailer 的 air tank 啊，就是我挂车的那个充气罐一直充不进去气。但是为什么呢？我还不知道，所以说我又可以学习长知识了。但是介于现在的时间是早上5点，而我拉货的时间是6点，我们不能再耽搁了，因为这趟货我们不允许有任何的差池，因为很简单，人家让我们6点准时到，千叮咛万嘱咐，不能再迟到了。所以说我决定，虽然我的 trailer airbag 没起来，但是还是可以开。等我们把货拉回来，再看看怎么修理它。走姐，好冷啊！这次拉的货呢，我们非常特殊啊，拉到什么地方？我们要去飞机场里面去拉啊。现在的时间呢是8点半啊，我们一直在等各种各样的 security check 啊，还有各种各样的 pass 啊，或者各种各样的 pass， 我们都弄好了。现在我们再往前开这道门呢，就进入了机场内部了。我们已经进入了好几关的年检啊，各种检查、安全检查，就跟那上飞机一样啊。现在我们进入一个狭小的窄门之后呢，我们现在映入我们眼前的呢，就是温哥华机场了啊。现在呢，我是一定要跟着我这个怎么说呢？跟着我这个导航车吧 ，escort， 跟着这个导航车走。我的导航车就在我的前面。马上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的旁边的风景啊，白雪一片啊。好了。要跟这个导航车一路前行。左边就是大飞机，这是我第一次开着这么大的货车进入民运机场啊！我之前是进过军运机场，就在那个拉货啊，从那个加拿大的那个军事基地拉到那个美国加利福尼亚最南边圣地亚哥啊 ，San Diego 的那个海军军事基地啊，空军军事基地吧。
次来的地方都不一样，这就是我这个旅途的奇妙之处。从飞机场拉货，拉什么货呢？据说是16个木箱子，这个木箱子里面放的是什么东西呢？咱也不知道，貌似是各种各样的高尖端工具啊。哎，来，还是看着我比较舒服啊，对吧？走吧，跟着我一起看看今天拉的货，就开启了2022年的新的旅程。在这2022年新春来临之际，别说新春了，就是新年来临之际，祝大家蒸蒸日上，天天像刚哥一样开心啊！哇塞，我真是到了飞机场的跑道里面了。Active stop taxiway 啊，我就跟着我这 Escort 走了，他停我就停，他不停我就不停。天哪！来，给大家瞅瞅，真是到了飞机场里头了。把卡车开在飞机场跑道上，你什么兴？你兴奋不兴奋？啊？你激动不激动？爽吧？Active taxiway， 它这 stop sign 没有画红灯啊，所以说我就继续跟它直走。我是一定要跟着我这导航车走的。没事啊，不要大惊小怪啊！再继续跟着你们走吧。好像也没啥看头是吧？就是在飞机场里就是在飞机跑道上开货车的感觉呗。有人带路，慢慢开。那我明白了，我这趟货物呢，就是直接从飞机上卸下来，我直接拉。然后这个货呢是要去美国的啊，这个货去美国的，来加拿大呢只是途经，所以说呢必须要那个专门的车进入机场拉货，拉完了之后呢直接就过海关，就是中间呢不能转停任何地方，直接要出加拿大海关的。所以这个漏子呢也就挺特殊，因为越特殊的漏，这个货越特殊呢，我们的收到的配呢也是越多。这一趟货呢基本上是 double 了啊，就 double 了我们旅途的这个开销。前面呢已经有一个我们公司的车呢已经过去了，我已经看到了我们公司那个车呢在那个地方开着。如果大家可以留心的话，就在我正的左前方，哎，那是一个货机吧，感觉是货机嘛，也不像是货机，咱也不懂啊，对飞机没有研究，他妈天天就打飞机，看着飞机不想别的，哎，
它这 stop sign 没显示，就是它这个灯没亮，所以说它没停，我就没停了。所以说这就是，也只能这么说了吧，对吧？感觉挺神奇啊！好了，飞机场上的跑道上开开呢，也就差不多了。这个飞机场的跑道上画的还是比较可以的，一点基本上一点积雪都没有了。好了，把你们放正位置。啊，你看着，这是紧开慢开啊，就是在我们还没有开到拉货的地方呢。现在呢，我们已经多少了？现在已经是耗了差不多8点40了啊。现在已经8点40了。那你说吧，到时候我们拉着货，这相当于就耗1天了。但这都不是事儿啊，最重要是看看我们待会儿装的货。其实装的货就直接从飞机上下来，就是几个箱子，也没啥。我觉得就那么回事，很简单。你说我要开着我的大卡车在这里边乱晃悠，也挺好玩哈。然后我就直接就被列黑名单了，公司也就废了，对吧？所以说这事啊，我跟你说了，就跟那个打游戏打英雄联盟一样。你想带着团队走向胜利，那我跟你说了，靠你一个人力量行吗？不行。但是我不说你一个人绝对能毁了，绝对。你要是想把队友都往崩里带，那真是轻而易举啊，知道吧？所以说，一颗老鼠屎坏了一条鱼毁了一锅汤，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最重要的还有一句话叫做千里之堤毁于蚁穴，兄弟们，知道了吧？所以说，我们不要做那个千里之堤的蚁穴，也不要做那一锅粥的老鼠屎，也不要做那一锅汤的一条臭咸鱼，知道了吧？好了，接下来我就开始装货了，我们的旅途继续啊！关注我，我是邵尔刚。我们看看我们的车要停在什么地方。